这个是叫做天文草了。它这个天文草呢，它是化日期、清热解毒的，毒蛇咬伤的。所以这个中暑啊，好像普通我们讲拿出那个猪毛丹啊、化日期那些，它很好用的。所以这个草呢，我们有做药，而且我们这个草相当小，外面有很多市场，里面有订我们，所以我们这个草啊，我们有大量的种。所以我们这边的草啊，都是我们是没有打药水的，都是用人工来拔的。所以种这个草药，它的功很多，功很大，功很多。那草药一个要拔，野草很多。哦，那个计划还没有好，现在还没有好，还没有了，还没有做，是了，那个水没有来嘛，水没有来，那个草不能够走，慢慢来了，原料有我们有种嘛，我们现在大量的种嘛。这个是黑面将军，但是黑面将军有两种呢，一种是这种是攀藤的，一种是自立的啊。但是通常一般上呢，两种都是一样用法。但是这个目前这个黑面将军呢，在市面上很多人有做这个代泡茶，它是对这个肿瘤啊，我们的内脏的肿瘤，就是说肠啊、肺啊、肝啊，而且女人这个子宫有没有？女人的子宫啊，这个咳嗽也很好，这棵草拿来保健是最好的。它吃了的时候呢，我们的五脏里面的那个肿瘤啊，如果是突出我们的肿瘤，它是一种淤血来的，它会打通的。这个呢，目前我们要大量的种，有很多厂商要订购这个黑面将军，它的潜能很好的，而且它对人体的对人体来讲保健是非常的好。真的是人造我们的肾，人造肾。逢有这个肾病的人来讲肾已经损坏。那么假如说长期有这个草敷这个草都是能够复原的。真正它的名字是后期的时候是这个幽盾草，它真正名字是这个草来讲对我们的身是一流，胃有损坏的好。假如还没有动过手术还没有洗肾的人来讲之前能够敷这个草药来讲敷这种草，真的是很好，会有复原的疗效。这个猫细草这个猫细这一种就是叫猫细草，它的花来讲它开这花就像猫的胡须，叫猫细草。那一般上它的疗效是对糖尿病的人
很有治疗很有相当好的效果。